Hello， 大家好。这个不平凡的2020年终于要过去了，年终是总结的日子，所以我想给院子里的玫瑰做一个2020年的开花实况记录。不管怎么样，开花的视频实况总是优于商家产品的大头照，对于花友们进行品种的选择更加有实际意义。由于同样的品种在不同的地区表现会有差异，所以我想首先强调一下，大家看到的这些花的种植地区是南加州九 B 地区。由于花的品种较多，所以我想把视频分为上下两集，上集全部是 Austin 的品种，一共有29种。视频比较长，花的名称都在视频下方的描述区内，花友们也可以利用视频章节功能拖动鼠标寻找自己想要看的品种。话不多说，那么我们就开始吧。首先出场的是亚伯拉罕达比，它是我最早入手的品种，种植的位置算是半阴吧，所以它长得一般，每年的春花非常的美艳。它花瓣层数很多，层层叠叠，而且香气浓郁。花的尺寸也很大，所以呢，由于花头太重也容易垂头，花不耐晒，花期不算长，很难撑过一周，碰到大夏天呢就是一日散了。这颗粉色的呢是 Mary Rose， 在 Austin 的品种中呢，它的植株算是非常小的，也许是我养得不够好，它的枝条很瘦弱，两年了就这么小小的一片。它是种在光线最好的东南方向，但是呢，它是院子里唯一一颗黑斑病比较明显的品种。夏天的时候呢，经常叶子几乎都掉光光，但好处呢，它还坚持开花，让人非常怜惜。这个冬天呢，过几天我就想把它挖出来盆栽吧，在这里换其他的品种了。接下来这几个种在一起的品种开花呢有一定的相似度，放在一起大家正好可以比较一下它们的花。先看到的是草莓山，作为一年的小苗，它的表现也算不错了。Evelyn 也是不到一年，比较冷门的品种，花不多。它和草莓山一样，花到后期呢，颜色都会变浅不少。这颗不到一年的瑞典女王是扦插苗，名副其实的小苗，没有几朵花。估计它有表现，起码得两年了。和女王脸贴脸的呢，是一颗夏洛特夫人，我们后边再详细介绍。自从有了这颗达西布塞尔，让我渐渐地开始喜欢红色。视频有些许偏色，花的实际颜色呢更偏紫红，花又大，花型完美，贵气十足。它的开花性很好，和一般的风花月季差不多，一般花后修剪40多天左右呢会有下一批花接上来。但奇怪的是呢，和天狼交流过，这个品种在国内的江浙一带表现非常差，是天狼淘汰的品种，但是它在我的花园里无疑是一颗耀眼的明星呢。Gertrude Jekyll， 常看我视频的花友们呢知道这是我做花匠的经济作物。2020年呢，它更是疯长成了一片小树林，当然我的花也是收获满满，贡献了起码几百朵花，因此我今年多做了好几罐花匠。本杰明布里顿，我本身其实不喜欢红色，但却无法抵御 Austin 的红玫瑰。我试过所有的镜头都无法准确表现它的颜色，它耀眼的橙红色是渗透在深玫红的花瓣中，真是只可眼观无法描述的美丽色彩。
它种在了巨大的胡椒树下，但每年仍然可以正正经经地开两批花，可以算是一款名副其实的耐阴的品种了。海德庄园同样是在树荫下，身躯巨大，但花寥寥无几，花型也不够惊艳。但是在奥斯汀的官网上呢，它竟然是属于多花的品种。这一棵已经种了有三年，我真的有点想把它挖掉，但也不忍下手。安妮公主在奥斯汀官网注明是耐阴的品种，但在几乎全遮阴的环境里边呢，没什么表现。权杖之岛是一加仑的苗种下去一年的成果，身材瘦弱却开花不断，是一个非常值得入手的品种，也非常适合新手来养殖。它种的地方呢属于半阴，冬冷夏热，能有如此好的表现真算是优异了。花瓣层数虽然不多，但花色却异常娇嫩，是个不折不扣的小仙女。玛格丽特王妃也是一加仑的苗种起来的，现在一年不到，种植的环境算半阴，开花开成这个样子也算是不错了，也只有春天有花。它也是网站著名的耐阴的品种，那么希望明年能够有所表现。Bathsheba 所罗门王，它是我在奥斯汀官网购买的裸根苗，植株的特点呢和夏洛特夫人非常像，分支很多，枝条细软，但是就算很细的枝条呢也能开花，复花性也不错。我只是想吐槽呢，它开花的颜色并非奥斯汀官网图片的颜色，在官网中它的颜色是橙色，但在我这里呢，春天时开花刚打开时是黄色，过了两天就变成浅粉色，夏天呢基本上就是黄白色，所以太阳一晒就很难看，像用过的纸巾。反而秋天的奶油黄色呢非常漂亮。另外它还有一个显著的特征呢，就是它的花瓣层数高达170瓣，应该是花瓣层数的品种冠军了。欢笑格鲁吉亚呢，我一共有两颗，一颗种在半阴的地方呢两年了，表现非常一般，另一颗种的地方呢光线环境稍微好一些，刚刚一年，还有待观察。夏洛特夫人，这绝对是奥斯汀品种的明星，大家可以直接去官网购买，购买的时候呢请选择 bare root own root，也就是裸根苗，但是要自生根的裸根苗。这一颗只有一年就花开不断，我另外还有一颗两年的，种在半阴的地方，光线没有这里好，开花性呢比这里要差一些，但相比一般的奥斯汀品种的开花性，它还是最优秀的，也是新手比较容易成功的品种。它的花色呢随着气温不断变化，最美的颜色呢是橙色，外边加一层粉色的花瓣，这么美丽亮眼的颜色看了心情都会变好的。再看看草莓山依偎着夏洛特夫人，你们分得出来这两个品种吗？ James Gowey， 我觉得他会是未来的明星，一加仑的小苗一年的枝条就直接长上树了，长身体的同时呢它也开了三次花，虽然后边两次花的数量不多，但这次冬剪后横拉，我想明年应该有春花满树的景象了，真的是非常期待。它的花型很像小时候用纸叠的纸花，它的花瓣层数呢也有130瓣呢。无名的裘德，这算我最失败的一个品种了吧，已经种了三年，但真的没什么表现，但是它开花时的香味儿真是数一数二的，所以我今年准备把它挖出来盆栽试试看。Wild Eve， 韦迪也是一个冷门的品种，也备受冷落，藏在呢 Graham Thomas
下边光线也不好，而且这个地方呢，今年春天由于缺水，所以整个一片都表现不佳。 Ambridge Rose 安布里奇在南加州呢，它算是 Austin 品种中的抗晒冠军了。这一棵虽然植株不大，但是已经种了三年，种在光线最好的东南方，在40度的高温下呢，花朵也能保持三天以上的奥斯汀品种呢，也只有它了。开花性非常好，花开不断，已经到了年底了，今天还是有花。可能在湿度高的地区呢，它的抗病性不太好，但是在加州阳光下它非常的健康，因此也是非常值得推荐的品种。另外它的香味也是非常独特的没药香，如果不知道没药香是何种香气，闻闻它就可以知道了。刚刚种花时把这颗遗产和安布里奇种在一起算是比较无知了，大家分得出来它们谁是谁吗？仔细看一下，安布里奇的花瓣边缘好像有一层花边，而遗产的花瓣边缘平直，花朵包裹也比较紧。另外遗产的颜色呢是比较稳定的粉色，而安布里奇春天是明显的杏色，而夏天天热了之后呢也就变成浅粉色了。波斯科贝尔是奥斯汀官网买来的扦插小苗，刚刚一年还非常青涩，没有官网图片的美艳，看看明年它会不会女大十八变吧。费尔柴尔德先生也是一个冷门的品种，种它是因为据称它的花是玫瑰里边最像芍药的。说实话对它的表现并没有什么期待，可是它的实际表现呢却不像我想象的那么差，种在树下今年还开过两次花，算是不错的了。这棵是叫雅子，据说是 Austin 最美的品种之一，但却被我打入了冷宫。最早呢它是种在树下地栽，一年多了一朵花也没有，我后来就把它挖出来塞在了盆里，随便呢放在树下光线稍微好一点的地方，今年终于看到了花，真的非常的美。去拎了一下盆，发现它把自己半地栽了，根已经通过花盆的排水孔呢扎入地下，那就让它去吧。我今年冬天会在地面多加一些肥料，看看明年会不会更加美丽。如果单看花，大家可能还没注意到已经换品种了吧。这是古代水手 Austin 网站买的裸根嫁接苗，已经两年了，它非常吸引院子里的吃花动物，每年春天的新枝条呢有一半都会被咬光，于是它剩下的枝条就努力向高处发展，像八爪鱼一样俨然已经成了一个小藤本。花是多头的大包子，花瓣有160瓣，应该是紧随有170瓣花瓣的所罗门王后的第二名了。它的香气也是独特的没药香味，但是非常的浓郁。它花开的时候，如果走过它旁边，你肯定会被它的香味吸引。它是种植在半阴的地方，冬冷夏热。植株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它分枝要长得很长之后呢，才会在顶端来开花，因此株型比较难控制。这是我另一个不太成功的品种杰夫汉密尔顿，开始也是全阴种植不开花，然后我就把它挪到了阳光稍微好一些的地方，开花性还是很一般，也在想是不是要挖出来去盆栽了。这是大家问的最多的一个品种切花朱丽叶，它是从朋友那里得来的扦插牙签苗，经过了大半年的呵护，今年开始逐渐成熟了。从春天小小的三根枝条到现在的一大盆，一年开了5次花，真不愧它300万玫瑰的美名。昨天刚刚剪了2朵插瓶，还有7个花苞也被我剪掉了，天冷了有点打不开。它花的颜色呢不算稳定，春天的时候最美，夏天和秋天呢花的颜色明显变淡，而且偏黄。植株比较容易得白粉，但复花性非常的好，一般在花后修剪之后，很标准的40多天就来了下一批花，
不愧是所有花友日思夜想的一个好品种。秋天时我扦插了一些枝条，目前大概有三颗处于天狼所说的假活状态。天已经冷了，我也不敢把它移出来。冬剪的时候我会按照天狼说的冬季扦插方法再插一批，希望能够有成活的，明年呢就可以给花友们抽奖了。这是 Austin 的另一个切花品种伊迪斯，是和切花朱丽叶一起请回来的小家伙。个人觉得它是比朱丽叶更强壮更健康的品种，花色呢也更加的艳丽多变。今天刚刚剪掉了它现在正在开的五朵花，还有六个花苞，冬剪的时候呢也会扦插一批，希望能有成活的。这棵安妮克城堡也是一家轮开始盆栽的，一年的时间长得挺大的了，开花性呢也不错，花儿也特别的香，所以是我的小猫的最爱。它的枝条非常细软，冬剪之后呢我会换一个大盆，如果明年的枝条呢还是这样子呢，就需要给它一定的支撑了。视频的最后，让我们请出这个大美人吧，艾玛汉密尔顿夫人。这是我在 Austin 官网购买的树月季，种在呢树荫下的一个大木桶里，花儿有多大多美，大家看看实物吧。如果大家有机会碰到这款树月季，不要犹豫，就搬回家吧。29个 Austin 的品种就介绍完了，下集呢会是除了 Austin 品种之外的其他品种，数量会更多的，请大家继续关注。2020年已经进入了倒计时，非常感恩在这个特殊的年份有所有花友的陪伴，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顺遂，我们明年再见吧，拜拜。